是吧？好，先把它这样立起来，有点瘦一点，不动不动，让它。对，拿个木头用切平那边顶住它，对。再敲一点，这样两边都是整条。敲几下之后再翻过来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平或者相差多少。然后你看这里多了，等一下再把它敲回来，这里也差一点点。敲一半，然后看一下这里还差一点点，再敲一下，反过来，啊，再敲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再放过来看一下，这就差不多了。这里，然后这样放个木头，这里凸出来点点，就敲一下它就行了。如果哪里没平的话，等一下再敲一下。